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舒慧。今天想跟大家聊聊借钱，有没有借钱出去对方不还的？欠你多少钱打在弹幕里，快还！大家人生中难免会遇到借钱，但大部分我想应该是亲友。我想问一下大家，你们会借陌生人钱吗？会得扣一，不会得扣二。我为何有此疑问呢？因为总有人私信我想借钱。有人说我想出国留学，他爸妈觉得太贵了，不想给他付，让我出一下的。但我自己都没有钱出去留学。有人说买房凑首付想向我借钱的，但我自己都没有买房。我最近还收到了这样一条私信，他是说他考研进了复试，但是学校有潜规则，所以以他的背景大概率要被刷了。但他很不甘心，因为学长说可以帮他运作关系，需要15万。他与他爸爸商议这件事情后，他没有办法说服他爸这不是一个骗子，同时他也没有办法证实他不是，于是决定向我借钱，让我出这15万。朋友们帮我分析一下，如果我没有理解错的话，他向我借这笔钱的用途是用来行贿的，反手一个举报。而且他也说了，这人大概率是一个骗子。你爸不想被骗，我就可以被骗了，就很无理。这还算少的，我的一个有钱的朋友还收到过这样一条私信：老师你好，我是一名高考落榜生，现在在家待业，之所以给你留言是希望以我的信用向你借100万。100万，现在学生一开口都是几十上百万的吗？我是学生的时候，交易金额都只有100来块的。继续啊，这笔钱将用于我的出国深造，完成我的人生梦想，从而改变我枯燥乏味的一生，让我体验一下国外多姿多彩的生活。我知道这些钱对我这样的普通人来说是很多的，可对你来说只是一点皮毛。你虽然出了这笔钱，但是却可以帮助一个心怀梦想的年轻人，够硬核，够硬核！谢谢你给的这个机会，你给的这个机会太好了。我也知道这笔钱短时间内没有办法还给你，但等我将来一定会还的，请你相信。你们信了吗？反正我信了，我信了。但是这个你主要的问题呢，其实是找错人了。帮助年轻人实现梦想这个问题，你应该找王多玉王总啊。谁还有梦想？我也有梦想。那以上属于比较奇葩的，也有一些确实情有可原的。有人说欠了网贷还不上的，有人说被诈骗骗了好多钱的，确实很惨。但是我还是不借，不好意思，这边就公开说一下，不要再私信了，因为我觉得我像一个保险。知识点哈，保险的本质大家都知道是什么吗？叫转移风险。你遇着事儿了，然后把风险转移给了我。书位保险及重疾险、意外险、财产险3合1，无需购买，私信即可。我也不愿意啊，我这人没有这么好啊。让我看看有没有骂我没有爱心的人，我立刻把人家介绍给你。来，你来借。而以上还只是一些小理由，真正的理由，我来跟大家说为什么不要借钱。因为欠钱的成本实在是太低了。就如果对方就是不还钱，硬是不还钱，那你最多起诉，在你所有证据齐全的前提下，你胜诉了，那法院强制执行。但是如果对方真没钱还你，名下也没有资产，他最惨的结果就是被限制高收费，加入失信被执行人员名单，没了，你的钱还是拿不回来。知道为什么有那么多老赖了吧？而且这个没钱执行就是指欠你钱的这个人名下没资产。如果他父母很有钱，有好多套资产养着他就是不还你，可就是不能让他父母帮他还，是不是气死？还有，如果你不起诉，那3年时效就过了，他就可以理所当然的不还了。我们来假设2种情况，一种是对方欠钱欠的少，那你肯定懒得起诉还得付诉讼费、律师费。第二种，对方欠钱欠的多，那你起诉人家之后，人家身败名裂，耽误人家上班，人家更没法赚钱还给你了，怎么着都是借钱的人惨。对了，如果胜诉的话，诉讼费是可以还给你的哈。欠的少的就起诉他，他要是还不了就不要了，就让他上征信。所以为什么总说欠钱的是大爷？我可算是整明白了，俗话都是有道理的。还有什么借急不借穷，也是这个道理。他真没钱还你，那真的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别说咱了，就连网贷公司也会吃瘪。大家有没有看过这个新闻？就有一个村，全村的人都去借网贷，借了不还，就是不还，电话打爆不在乎。如果有人来暴力催债，村民们就一拥而上，联手把他们打出去。讨债真不易呀。那咱们合法公民又不像网贷公司那样暴力催债，或者说闲着没事干给人家打电话，我们还要工作的呀。所以那些欠了网贷还不起向你借钱的人，他网贷都还不起，他拿什么钱还你呢？他有钱他不就还网贷了吗？他无非是想向你借钱还网贷，因为这边利息高，所以他无非是看中你不要利息，不会暴力催债，你不起诉他还不会上征信。看回我刚说的那个想向我借15万给学长运作关系那个，他说以我的名义向您借15万，等我读研之后凭借着奖学金和兼职每年还我1万，也就是说15年还清，15万的15年免息借款，请问哪里能借到？不考虑一下通货膨胀的吗？15万就算放在余额宝，最低的利息15年都能有20多万了吧？更别说这么多钱可以拿去做更有价值的投资。
所以真的谁又会免息借钱呢？借钱这个事儿，别说伤感情了，有些人就是借钱等于买了一个仇人。很多本来关系很好的两人，催了几次之后，对方就你至于吗？我又没说不还你，这么多年朋友为了这么点钱，你非要这么逼我吗？天天催烦不烦？我之前还在网上看到一个闹崩了以后欠钱的人说，这些钱就当你买我这么多年的朋友了，然后啪把借钱的拉黑了，神仙操作。所以今天视频就是告诉大家借钱需谨慎，但是最后呢，我想说不是就是绝不帮忙这么冷血，确实每个人都有不如意的时候，希望有人可以拉自己一把。那么如果想要借钱，或者是哪种人可以借给他钱，第一，主动写欠条，写好还款日期；第二，主动提利息，我觉得5%以上差不多吧，高于什么银行存款又远低于网贷，我觉得还比较合理。三，主动提出资产做抵押，记得还要公证，不然有些人一个房子抵押给100个人。第四，主动按时还款，向朋友借钱实行一次，虽然不会上征信，但在朋友心中也是有征信的。